你以为咱们今天要玩炮吗？其实你错了，换神带音效卡那是真的很舒服。不信啊，那就跟我走来。好家伙，我们的队友一个都没跟上，中路不要了吗？白屏警告！丢！你们使劲丢，使劲丢雷！双闪！那个炮台上了，炮台上面。我也看到了炮台上面有人，但是打不到啊，兄弟，丢雷了！好嘞，这个手雷砸得真准。没事，站下看。我冲！三闪！樱花凋谢了，战斗失败，可惜。这个就不服都不行，小子，你能不能换把给力的手枪？那要再换10年之前，沙漠之鹰还能玩一玩，现在嘛肯定不行了。就不说 COP 了，就 USP 也能碾压他。USP 在我们手上虽然说扣的慢了一点，但是它的后坐力好小啊。看这里，来点颜色看看吧。白屏警告。我操，90，对头，一个狙。不管情况如何，这个高爆必须丢到这个关卡去。闭后门看一眼。那么现在基本上可以确定闭后门有一只，咱们去打他。不过小远这边我感觉可能性也大。我冲！哪里有？凋谢了。前後夹击，这就没办法了。小远咱们家不是去了一只吗？怎么就被打死了呢？这么快？不要去爆头了。他没血了，扔个雷。操！没血了。这么远的距离，你的手雷能丢得过去吗？开玩笑吗？小子，你不要怕，他是大残啊，你是满血呢。特别是这种残局的时候，你一怂啊，那个枪就容易抖。这就结束了，这就很哇塞了呀！不要怂，就是干。你的敌人其实比你还要怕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幻神带上音效卡之后，比那个竞技荣光套还要好使，而且的话舒服多了。竞技荣光嘛，总感觉哪里怪怪的。来点颜色看看吧。看这里，来点颜色看看吧。我白屏警告。双闪！幻神装上音效卡之后，每杀一个人的那种感觉就非常的舒服。还有一个就是拉枪栓的时候有一种金属质感，有时候你总能感觉出来，有了音效卡之后，这个枪打的都比那个没音效卡的要准。当然了，这中间也有可能是我的错觉。再来一局，烟雾升起。拜托了，各位兄弟，和我一起打中路吧，很刺激的。这张地图你拿下了中路，不管是打 A 还是打 B， 这就非常轻松的。主动出击，我觉得比被动挨打要好。看这里，从这个手雷的轨迹就能看出来，这个小子100%就在这个小远。你还残？我看你往哪残，小子？远点有，远点进去了。闪光弹。小远应该没人了吧？你这个闪光弹应该打满了呀。双闪！小子，再露一下，来啊，再露一下。听听这个开枪声音，真的很舒服。最后一只小可爱估计已经跑了，咱们应该追不上了。幻神确实是一把好枪，如果加个音效卡，再加一个皮肤，那就完美了。不过这中间肯定要花很多的银子，运气好的可能也就几十块钱。像我们这种脸黑的吧，几千块钱估计难。上一次的幻神活动，我充了2000块钱，一个毛都没搞到。好了，这个下半场开始了，上半场4比1，下半场就不可能出现问题，对吧？掉包了，快去抢！没有局，这是一个好消息。我们现在需要抓紧时间拿下这个观察室，这个高爆丢给小道的人。嘿，姐姐陪你玩捉迷藏呢，最闪亮的就是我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不是说好的没有局吗？这哥们露条胳膊就把我打死了。好吧，小子，算你狠，看我下把怎么逮你。当然，我们队友如果能够灭队的话，那就好了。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。那好吧，这说明我们的队友很给力呀。队友都这么给力了，咱们没有理由打这样子。观察室既然有狙瞄着，咱们就不去了。中路之上，那个家伙如果还是拿了狙瞄着那个地方，嘿嘿嘿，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打死他。注意闪光手雷轰炸，注意闪流弹。别吃闪了。不要怂，咱们直接上。那把狙他肯定在瞄着我，让我们拉过去给他一枪。这个家伙他必死。
有没有人看我不爽来抓我呀 ？Come on，Come on， 大仇得报，咱们可以走了。把你们送上天！老兵送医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刚刚那个家伙蹲下来，我没有打脑袋。后台上面。看你的操作，我感觉你要灭队啊，小子！加油，干他，不要怂！就算这把队输了又怎么样呢？我们还有4局的机会，放心大胆的去干他，干他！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。果然有了这样猛的队友啊，打起来就非常的舒服了。换神加音效卡加皮肤，爽不爽呢？这我觉得很过瘾。